家好，我是客家妈的明珠。新的一年来了，我祝福大家新年快乐 ，Happy New Year！ 很重要的，我的身体健康平安顺利哦。那我呀，我祝福大家去买乐透的时间做得抢得先机，神机妙算，大家平安顺利，赚大钱哦！新年快乐！